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中文课。今天我将跟大家一起学习经过和通过这两个词以及它们的区别。你是怎么用这两个词呢？如果我们现在有这样一个句子，这辆公交车（括号语言大学吗？）再来看一个句子，（括号学习中文），我认识了很多中国朋友。我们将在今天的视频里为大家揭晓这两道题的答案，让我们开始吧。好，首先来看一下表示通行的时候的区别。在表示通行的时候，一般都是用在与交通有关的场景之中。我们回到片头的问题，这辆公交车什么什么语言大学吗？我们可以想象这样一个场景，你在中国留学，你不知道这辆公交车是否到你的学校，你就会问售票员，这俩公交车经过语言大学吗？好，我们看到答案了，这里用的是经过。经过是动词，表示从某处过，特别是指从某处的旁边过的意思。很多同学会和通过这个词弄混，通过是强调从一端到另一端，是指从中间穿过。如果这句话我们说这辆公交车通过语言大学吗？那它的意思就是从语言大学校园中穿过的意思。很少有公交车从校园中穿过，所以这里我们用经过。我们再来看另一个例句，什么什么这座大桥就到了南城。我们一起来思考一下。好，这里我们选择的是通过。通过刚才已经讲过了，它是强调从一端到另一端，而且是指从中间穿过的意思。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从大桥的这边到了另一边，也可以说这一端到了另一端，就到了南城。南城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城区的南部，或者说城市的南部。通过的后面的地点都有一定的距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们作为介词的区别。通过和经过都可以做介词，那它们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先来看一个场景，你开始学习中文已经半年了，半年就是6个月。你的朋友问你，你学习中文有什么收获？这个时候你可以回答，通过学习中文，我认识了很多中国朋友。认识就是指记住了这个人的性别、姓名或者长相等这些特征，记住了这个人，确定他是谁。好，这里的通过是介词，引进这个动作的媒介或者手段，以人或者事情为媒介达到某种目的。这句话里就是说，这个人通过学中文这个媒介，也可以说这个手段，也可以说这个方法，达到了认识很多中国朋友的目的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经过作为介词时的使用方法。它是表示借助某一个过程产生某种情况，进而引出效果或者结果。我们还是来举例，比如说你最近在练习做中餐，中餐就是中国菜，可能你学的是麻婆豆腐，也可能你学的是宫保鸡丁。好，这时候你的朋友就问你，你学的怎么样了？也可以说你做的怎么样了？你会回答说，经过几次失败以后，我终于成功了。好，经过后面往往接的是过程，强调事情的过程，然后引出什么样的结果。这个文章中，它的过程就是几次失败。经过几次失败这个过程之后，
最后终于成功的做出了中餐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做2个练习题，大家来思考一下，我们是该选择通过还是应该选择经过呢？第一题，他们俩括号翻译软件进行交流。第二题，房子括号打扫干净多了。好，我们来揭晓答案。第一题，他们俩通过翻译软件进行交流。这里的翻译软件是交流的媒介，也可以说是途径，所以我们这里用了通过。再来看第二题，房子经过打扫干净多了。好，这里的打扫就是这个事情的过程，然后引出了干净多的这样一个结果。干净就是没有尘土，没有灰尘，很整洁的意思。那老师来问，你们经常打扫房间吗？你的房间干净吗？好，以上我们了解了经过和通过表示通行的时候的区别，也学习了经过和通过介为介词时的区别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学习一下这2个在其他使用方法上的区别。好，经过可以做名词，通过不能。我们还是来看一个例句，别着急，慢慢把事情的经过告诉我。这里的经过就是名词，表示一件事情的过程或者经历的过程，这里是不能使用通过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通过作为动词的另一个意思，考试或者考核达到了标准，或者议案被承认。好，那考试和考核又有什么区别呢？考试就是水平测试，有笔试和口试等。考核的范围更广一些，有考试和核查的意思，是指对一段时间的表现进行一个评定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句，我通过那家公司的面试了，明天正式去上班。这里的通过就是满足了这家公司的录用条件，达到了这家公司的录用标准，所以你可以正式成为这家公司的员工了。如果你是学生，你刚刚参加了 HSK 的考试，这一天你接到了考试的结果，你看了结果之后，非常高兴地对大家说，经过1年的努力，我顺利地通过了 HSK 5级考试。好，这一句话中有经过和通过2个词。那这个经过是什么意思呢？这里的经过是介词，表示借助某一个过程产生了一个什么结果。好，如果没有通过的话，一般会说这次 HSK 5级考试没通过，或者说这次考试没过。这里的过就是超过、通过的意思，在口语里经常会被使用。好，最后我们来进行总结。经过和通过在表示通行的时候，经过是表示从某处过，特别是指从某处的旁边过的意思。通过则是指强调从一端到另一端，只从中间穿过的意思。经过和通过在做介词的时候，通过是指通过一个媒介或者方法达到某个目的，经过是指通过一个过程达到某个效果或者结果。经过可以做名词，表示事情的过程，通过没有名词的词性。通过在做动词的时候，有考试或者考核达标、通过的意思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您在中文学习上还有什么问题，请在留言栏告诉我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的中文学习有所帮助，请订阅并点赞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